无任何的妈妈无爱家己的囡仔，啊，不过较需要的囡仔，那是去用偷跑走，伊心肝内有偌痛，都亲像伫个身躯顶挂一块肉同款痛。你即马讲这句话是啥物意思？你还阁想要嫁到地当时？其实准嫁到安康，伊是亲兄弟，伊是相生啊！伊拢是我身躯顶的一块肉。当初你为着要保住你爹地界的地位，你跟我其中一个囡仔偷跑走，你哪会瘾做出这种无良心的代志啊？你做这种实得呆呢？你敢睏得起？你敢知影？害这两个囡仔变到这里凄惨，你是凭什么改变你的人生啊？阿芳姐，咱平平都是查某人，我相信你一定会当了解我童年的苦衷。阿童年，可是我生囡仔，那不是好事。那呢，我的大哥，我大哥在搞我自己，我真是无想要离开幼稚的身躯边啊。所以你有听说母仔？芳姐，你唔免烦恼，伊即马甲慧婷两个人结婚啊，而且伊两个人嘛有囡仔，将来伊一定会过了幸福快乐啊！你不可能幸福，不可能快乐，现在不可能！你敢无感觉奇怪？出车祸了。失去记忆的瞬间，个性完全改变，伊变个真活泼。有啥物话讲啥物话，你敢有想过？伊敢真正是瞬间？你意思是讲？不可能！大出车祸迄天，准备起来是伊家己的撞击，而且后来伊入去病院，伊身骨穿衫，嘛是伊家己的啊。出车祸迄天，因为着要体谅对方的生活，唔呐交换车，连清查拢交换，谁会想到，就安尼出车祸？所以在那五年站在你家是安康，不是俊杰。所以现在慧婷肚子的囡仔是安康的？不对，是安康的。他们两个兄弟啊，因为连小叔的错误，所变到安尼。你讲啊，因够可能会得到幸福？我真是不知道在前面干呢，我真是不知道。芳姐，我对不起你，我真是对不起你，我嘛对不起这两个囡仔，我失恋，我根本就失恋。